家好，我是廖子彤，今年四年级。大家好，我是廖子妍，今年三年级。大家好，我是徐子明，今年四年级。我们要和大家分享十首歌。一休人我不计较，二休彼此不比较，三休处事有礼貌，四休见人要微笑，五休吃亏不要紧，六休待人要厚道，七休内心无烦恼，八休口中多说好，九休所交皆君子，十休大家成佛道，后世人人能实修，佛国净土乐逍遥，人人心向好，世界更美好。谢谢大家的观赏，祝大家平安吉祥。